哎呀，来这帮的是无的哈，好，啊结果哦，九点外一只呢，是吧？真的，啊十点外回来，哇，两只在外口，好，还跟来翕片，真的，这不是去什么去合成的，这我自己照的。哦，这个真的很难得，我就抛到三批。其实你要看到三批很多啊，那个什么青鸡有无？刚刚蟾蜍啊，哦，青蛙也会啦，哦一堆，哦，是我叫。其实人类都学他们。啊，这个哦，你看。真的，来，你看人翕侪，这个人专门来翕侪啦。别人话。对啊，他就说三批咩。皇上有没有？皇上就这个。来得一只，外口两只的嘛。哇、啊啊，你那个大概拍得到。我这个用近的。哇，这皇上有没有？这边有一只啊，有没有？皇上。一只翕到的啦，一只翕到啊，一只。最近我有去看那个哪里？那个后龙那边有个农场哦，到处有灯。说他哦，他的一个农场大概七分地，黄鳝很多，啊，我等一下进得早一看，我就准备开车开那边，看到三只不错。他那个呢，主要是在跌道，跌道的地方。这里有一朵大的，这徐老师去的。哦，这徐老师。这徐老师。好，这吼、哦，这那个凤蝶有无？大凤蝶啊，有买甲无买两种。那个西湖乡那个，你刚刚讲那个农场，那是我去。好、哦，西湖乡吗？不是，他是桃，来这是吧？桃底啦。桃底。桃底。一定不止三只，那天我去看到三只。那只黄掌凤蝶，哦，这黄掌凤蝶很漂亮。